这棵罗汉松原本是一个枝干，根盘好，对它进行了劈干拉弯处理。原来的主干做成了一个下跌枝，侧枝做成了顶。每年的5月是罗汉松生长的旺季，这个时候要对它进行一次修剪，让它萌发更多的侧枝。枝叶长出来要对它进行控叶处理。罗汉松的叶形多样，而以叶小观赏性最强。这一盆是5月份进行过一次修剪，把它再重新调整一下。在盆景的造型中，主干定型后，重点是枝的布局。枝之间错落有致，长路得当，增让和谐，在总体上就能形成一个立体的空间。这2个枝一上一下，出枝的方位不一样，空间上既有通透，又相互映衬。枝的错落感就是指出枝的上下布局。如果同一水平出枝，尽管枝盘表现力强，看到的只是一个缺少层次变化的平面，失去了树的自然表现力。在这个原则上，前后左右出枝才能体现增与让、长与露的关系。这是树势形成的关键，也是枝盘反复强调中所形成的空间美感。明白了枝的布局道理，在造型或者是调整中就会做到心中有数。我在前面的视频中有提到，枝的定位尽量采用吊拿与续剪结合的方法，用这种1号细的铝丝进行定位。吊拿在每个生长期都要进行，从枝的半木质化开始。我们常说的盆景造型是一个日积月累的过程，盆景成型主要是后续的调整和修剪。在这个过程中，盆景的生长在变，调整的思路也在变，有的时候甚至将最初的设想推倒重来。对这种枝条拉不到位的，我们就要进行适当的盘扎。盘扎前的铝丝要固定好，把头压在下面，长老的方向要与枝旋转的方向一致。吊拿时要考虑好枝条的上部生长。吊拿的距离主要是看枝盘下端的空间和相邻枝之间的协调。吊拿到位，把生长过长的枝剪短。枝节不要留太长，2至3轮叶就可以。调整修剪是一个反复过程，是盆景细节的形成。罗汉松的萌发能力强，修剪后长出来的新枝会逐渐让枝盘变得丰满。对盆景的培养要有一种玩的心态，心境中才能享受过程，也会在享受中更加注重盆景的细节。这一盆罗汉松从定型开始用了7年的时间，有了一个基本的外形。现在主要是前端树的强势面还没有充分的展示出来，动感不强，慢慢玩吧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